江总，你要看磁力钻怎么操作，我教你一下。放上去，把磁铁开关一打开，吸上，一启动电源就可以往下转了。这个可以钻30毫米深、35毫米大的孔。看一下啊，这是合金钻头，很耐用。看一下，这个操作很简单，只需要放着几平的、立着都可以用。看一下啊，磁力钻。